你不必为我消耗灵力，不值得。我利用了若神，我利用他揭开了自己的仇恨。然后我就只想着怎么摆脱他。我以为，只要我将他送走，就已经算是仁至义尽了。我根本就没有管他的死活。不是的，不是这样的，齐伯子。穆七白，他用来滋养杨硕君的那些人，他们都是和我一起被抓去沉渊的。多的是老弱妇孺，甚至还有年纪比我更小的人，他们都没有机会，他们也都是无辜的。却被硬生生的扣上了醉酒牢烟，然后还要成为杨守君的死灵。如果我没有揭发穆七白，他们和若水是不是就可以活下来了？可是，可他们都死了，是我连累了他们。是我连累了他们。你不能把他们的死归结在你身上，不是你的错。黄粱梦，我找到了，但他下了道血印，我拿不到。血印，那应该只有他能解除。看来季伯仔还是对你有所防备，那咱们……云烨，你怎么哭了？而且，我原本以为我在发现黄粱梦的踪迹的时候，我应该很开心，我应该想哇，幸好他在这里。但其实，不说这些了，而且现在有个最重要的事情，要消灭妖兽君，对付穆七百，对吗？嗯，那你怎么办？我们可以先把黄粱梦给偷过来，先把你的毒解了，这样我们胜算才更大，不是吗？而且，
如果是你的话，一个活着的坏人和一个死去的好人，你是哪个？莹莹，我一直都只想让你做一个老不死的好人。什么老不死的好人，你还老不死的好猫呢？等你牙都掉光了，小鱼干都吃不了了。就问你，跟不跟？想清楚啦？啊，这就答应我了啊！你居然失去了对陈渊的控制。这只是暂时的。陈渊表面上是被司判堂查封，但没有人知道石灵树和陈渊相连。这几日我足不出户，喂养妖兽，因此无需着急，再有10日，定能成事。韩风君，你弄错了吧？该着急的是你。不是我们。若非这陈渊适合孵化妖兽，你哪来的机会？是我疏忽了，但这一切都是因为季伯载。本君此番前来，也正是为了季伯载。黄粱梦真的在他手里？季伯载算计了我2名手下，这一切都是为了替那薄雨兰报仇。他与博士的关系一定匪浅。没有直接回答本君的问题，看来你还真的不知道黄粱梦的下落。本君真的怀疑，你也想保全季伯载，让他有朝一日拿下青云大会，成为6境第一，让你们吉星渊彻底的摆脱逐水灵州。我对逐水灵州绝无二心。就算你有，那也没用。青云大会的输赢，谁来了也翻不过来。季伯载知道妖兽军的存在吗？尚未察觉。齐星渊这个破地方，连船车都走不利索。少君，哎，还是有劳韩风君亲自加把力呀。是。不出10日，妖兽军将成。我们所剩的时间不多了。他人都以为司判堂所看管的陈渊是犯下恶行的最先服刑之地，但此地有毒的瘴气弥漫，无人涉足。乌七百便想到用此地来炼药，但因药方缺失，只炼出了离恨天。他通过石灵术打开了通往陈渊的捷径，毅然将陈渊变成了自己的药方。这瘴气萦绕，除了适合炼药，也同样适合妖兽的生存。
所以穆七百才会选择这里孵化妖兽，把你们这些无辜之人抓去给他做事。他们的行事准则从未改变过，将孤儿寡母、老弱残障抓入尘渊，死了就是死了，无人替他们伸冤，所以一直在搜罗和当初我一样的人，生死都无人问津的人，因为对于他们来说，只有像我们这样的人，用起来最为趁手。明仪，你说过，若想要彻底铲除尚未炼成的妖兽菌，可以将自身作为化妖之鼎，将妖兽菌的妖元汲取，进行炼化。告诉我，这化妖之术该如何施为？要行此术，需要有一法力高强之人，以自身做化妖鼎。这事交给我。仙君是极心渊的斗者，不能有差错。我既答应过仙君，我自愿做这化妖鼎。你都说了，只有法力足够高强的人，才有可能成功。我又不是没见过你施法，你灵力有限，即便你身有灵脉，也不可能成功。就是因为这样，更应该我去做这化妖鼎，才能保存我们中最强战力。只要仙君一出事，穆七百肯定会有所动作。若是你也折损了，我们怎么对付他和他背后之人？只是做化妖鼎，怎么可能折损于我？可是你……就这么定了。以身做化妖鼎，一共3个步骤，越往后越凶险。第一步，修炼灵力，固化自身丹元。第2步，将妖兽隔空吸入丹元内，便会在体内生成妖元。第3步，以自身为鼎，与妖元共生，将之炼化。此时为第1阶段，祭仙君会耗尽全部灵力，身体虚弱，切记绝不可出无归海。这波仔真要自己做化妖鼎啊？他是信不过还是舍不得？他现在在灵犀井里闭关修炼，但对我只字未提。说信不过，应该比不忍心有理有据些吧。哎，他怎么想我的现在不重要，他得先通过第1关。这个药粉能帮他治好手上的伤，我还得再做一些补药，帮他灵力维持在最强状态。眼下先做这些吧。司盼，这么晚了还不回去休息？其他兄弟都已经走了。你先回去吧，我批完这本就走。是。好久不见呐，我亲爱的弟弟。你最近可真是春风得意，风生水起啊！哥哥为我特意跑来济心渊，肯定不值得，一定还有更重要的原因吧。
看来你跟灵脉一辈子都没有缘分了。潜伏在极星院这么久，居然还未找到黄粱梦，果然这辈子成不了气候。既然我来了，你大可停止寻找他的妄想。哥哥还是和从前一点都没变，只会向更弱者汇报罢了。是啊，你就是更弱的那一个，这一点也一直没变呢。还是跟以前一样，无趣至极。傅远，我没事了。等主上找到黄粱梦，练出灵脉，便再也不会受这般屈辱。傅远，我说过了，我不要黄粱梦了。主上，你能不能多为自己考虑一些？情爱有那么重要吗？你自己想要的，自己还在恨的，自己的一生，难道要为一个女人放弃吗？我为主上盯了穆启柏这么久，好不容易有了新的进展，你真的要将黄粱梦拱手让人吗？什么进展？是有黄粱梦的消息了吗？穆启柏他们搜遍了整个乌龟海，都未曾找到黄粱梦，我便猜测，或许是季伯载能够变换出一个真实的灵犀井，只有他自己可以进入，又将黄粱梦藏在了井中。灵犀井。主上想要用黄粱梦来救明义的命，可你此时在神都的踪迹已经暴露。如果没有灵脉，他们会让你好好活下去吗？主上，你从前一直想要做的事呢？我不愿看你这样，为别人这样。可是，黄粱梦只有一份，我只是没有灵脉。明义没有解药，是会死的。那，你若当作是为了我呢？抓你可真费劲儿啊！我听说过，狐狸越是遇险，它的皮毛越是鲜艳。把你做成狐球，还需要你紧张一下，给你上上色。那我们就来玩个游戏吧。陪你玩这事儿，还能让我遇险呢，我开心还来不及。你这副厚颜的模样，总让我想起一个特别讨嫌的人。哥，你这鞭子不太行啊，不到3日就已经愈合了。托我的福，你这个没有灵脉的废人也能耐起来了，越来越抗打了啊！虽然没有灵脉，也长了新本事，不好吗？
受伤了？那你怎么不跑？什么火力这么大？如果你是为了可怜我，那就别哭了。等有一日我能改变这一切的时候，能庆祝胜利的时候，你再哭就是了。但是，你想说，但是我现在这么弱是吧？这个我知道的。我现在能力还远远不够，但曾经有个人告诉过我，只要自己敢想，就没什么能限制我。其实都一样，先想着好了，先活下去。未来总有一天，没什么能限制我们。哪怕你是只小狐狸。主上看重名义，可在我心里，主上的命比什么都重要。从前主上让我做什么，我都心甘情愿，可这一次，却是我第一次盼着你愿望成功。主上，你知道吗？我曾经根本就没有什么珍贵的情谊，只是一只能活一天是一天的野狐狸。可直到那天以后，我有了想要珍惜的人，有了重要的记忆，我为了你，放置长生有意义。你能不能原谅我？主上若执意如此，至少隐藏好自己的行踪，别再被他们发现了。我也会想办法去确定季伯宰是否真的练出了实体的灵犀技。还是先不打扰他休息吧。要找我？哦，也没什么特别的，就是想到你刚刚固化了丹元，肯定有些虚乏，所以就熬了碗药。但我想想还是算了，仙君不是……不是，你这好意，我到底能不能领到啊？仙君不是说不吃外面东西吗？还在说这个？如果是换做别人，他多半会怀疑这仙子本是要下毒，结果忽然心软，改变了主意。现下不过是编个说法，哄骗罢了。那正好，你呀，还是别喝了。
是时候开启第2步了，需用传送法阵，将丹元送抵沉渊，彻底吸空妖兽元神。但此步会暴露施术者气息，请务必以最快速度将丹元传回，否则功亏一篑。以无身作祭，引浩然正气。万千妖邪，阵风。请。景熙君，请看，只需再过3日，妖兽君便能养成。届时，妖兽的数目、力量，都足以媲美100年前灵脉女仙豢养的妖兽。我过去一向嫌齐星渊绳床瓦造，上御旁风，没想到这个穷山恶水，哼，居然派上了用场。为何妖元全都被吸走了？这……我在。是啊，季伯才，一定是他干的，一定是季伯才。废物！属下不知季伯才竟通晓化妖术这等秘法，否则属下定会提防。景熙君，果然不能对这个地方有一点指望。穷山恶水，产废物。绝地三尺，你给我把季伯才找出来！公主先休息一会儿吧。少华盘宫的尊者可绝不能是花架子，这庆元大会的任何细节，我都要牢记于心。公主真的长大了。是输怕了。
没有福泽，极星园连花草都会比过去更黯淡无光。秀云，我时常会害怕。你说，母后留下来的福星花，会不会再次枯萎啊？公主放心吧，严仙君的法子到底是管用的。之前这么多年，就算没有福泽，它也依旧开得好好的。各位，我们没日没夜的训练，而身为最重要的战客，季伯载却连日不曾现身，置整个寿华叛宫于不顾。那我们还练什么？我们拼死拼活的又为了什么？就是啊，对啊，为什么？青云大会是团战，我们需要的领袖是能够统领大局的，而现在，像季伯载这样的人。被公主封为战客，奉若至宝，那我们还在乎什么？我们干脆都不要练了。孙辽说的对，季伯载再不露面，就不配再当战客。是啊，他不来，我们就没有必要再练了。对啊，我们练什么呀？你们别这么说呀！公主，孙辽在寿华叛宫闹起来了。谁说没有季仙君就不用练了？季仙君是战客，但寿华叛宫又不是只有他一个人。若是只靠他才能取胜，他不来就要输掉青云大会，那极星渊也不算真正变强。大家说，谁说的对？谁说的对？盛大了不起呀！我觉得孙辽仙君说的对。季伯载身为战客，却对寿华叛宫不管不问的，在他的心里面，根本就没有极星渊。是啊，公主也他说的对啊。这要是韩风君管理寿华叛宫，肯定出不了这事儿。就是。对季伯载来说，斗者青云之路，不过是他摆脱罪囚这个下贱身份的晋升之阶罢了。哦，原来季伯载一直是这样想的，难怪我一直想不通，这季伯载为何不肯来训练。倒是孙辽仙君这番话点醒了我，这样的人的确不配在我寿华叛宫当战客。对，就是没错，不配，他不配。不如我们今日改选战客。这改选选谁啊？战客之位那么重要，这得好好选个人才行。对啊，我觉得孙辽仙君就不错。我公主，开玩笑的吧？本公主作为寿华叛宫尊者，自然不会开玩笑了。孙辽仙君参加了上届青云大会。从经验上来说，就远超于其他斗者。况且，无论是从斗者选拔，还是近期寿华叛宫集训，孙辽仙君都积极主动，态度优异。本公主今日便下令，废除季伯载战客之位。说废除就废除，那我们是输定了，就是点情面也不留。废除了，改立孙辽仙君为我寿华叛宫战客。真的吗？好，我支持孙仙君，我也支持孙仙君。孙辽什么呀？不行吗？他行吗？这是怎么回事啊？我怎么觉得不靠谱呢？我也觉得。谢公主，多谢。过去是我目光短浅，只知盯着季伯载那一人。如今看来，孙辽仙君才更是威武英俊，比季伯载更有战神之相。虽然季伯载有问题，但
们闹这一场，光给孙辽做嫁衣了。对呀，也不合适啊。孙辽贤君，定要带大家好好练习。如果表现得好的话，我会告诉父君的。是，公主。我都让你当战客了，你还唤公主，不改口为尊者吗？天机为何要出这样的昏招啊？不，这恰恰是他此时最好，也是最省力的办法。好的，尊者。孙辽这么嚣张，天机还这么纵容的，多没面子。面子很重要吗？能达到目的就好。伪装、欺骗、空口承诺，与其费力维护纪伯载，不如捧杀孙辽，让他成为新的靶子。韩风君找我来有什么事啊？哎，这棵树是怎么了？之前还好好的。意外的娇贵，稍不注意，就一夜凋敝了。韩风君一直细心呵护的，是我疏忽了呀。韩风君别不开心了。哎，韩风君，我可以给你带点最好喝的酒，它里面添加了极星渊独有的赵翠花露。所以味道完全不一样。极星渊独有？对，6境只有我们有。那花看上去和杂草没什么区别，但每逢满月，就能凝结出全天下最纯的花露。果然不能对这个地方有一点指望，穷山恶水，产废物。这是从隔壁库房打扫出来的杂物，无甚用处。殿下，您看怎么处理？韩风君，这是……我都快忘了，这还是天机给的。天机？恍如隔世啊！那几年，我们叔侄的关系还是很亲的。天机这丫头尤其是甜，一个糖盒，她也舍不得扔。又不想让神君知道，就让我这个叔叔替她保管了。因为天机把韩风君当靠山啊，所以看到他和纪伯载联手，能不让我心凉吗？不会的，那只是他嘴上说说，他就是觉得纪伯载作为斗者时特别威风。天机对纪伯载不会的，他喜欢的人不是他。所以这才更让我心凉啊！当初那个把叔叔当靠山的小姑娘，现在去哪儿了呢？她以后又会怎么样呢？我一定能保护天机，绝不让她受半点伤害。我都没有这个信心。韩风君怎么会没有信心？纪伯载，整个极星渊。有谁知晓纪伯载的过去？他一个醉囚，又缘何能够生出灵脉？光这一点就已经够让人不安的了，更不提，自从他打败瑶光山、平步青云之后，极星渊便一直动荡不断。是吗？你知道不久前极星渊有妖兽出没吗？我以为那是有人添油加醋，竟然是真的。本君正在追查此事的真相，所以你能为我、为天机扫平所有的危险障碍吗？
当天空的云魄惹上我，侵蚀我的魂魄，直到软弱。骗自己爱一次就足够，就算从没有真心跟许诺。从星空到你心中有泪滴弹要多久？而你给我的温柔全都是爱的毒酒，喝下了我的痛，去换你的自由。爱你的拥有，宁愿与罪放手。在深渊背后挣扎许久，我想问天空，让这一生盔甲总是为你，我谁又如何？命运从来没有错，太阳也终将会坠落，我拼命抵抗所有的荒谬。从星空到你心中有泪滴弹要多久？而你给我的温柔全都是爱的毒酒，我喝下了我的痛，去换你的自由。而你的拥有，宁愿彼此放手。